我来自开普勒2B 星球，也就是你们人类所说的外星人。我不能长时间暴露在地球的空气中，我只能寄宿在这只口红里面。你涂上，我就会出现。英雄，救我！擦掉，我就会消失。我有小气，不会有危险的。 帮帮我！你就不能靠靠你自己吗？人家不是有你吗？滚！更高的东西在哪？给老子让开！我说过别让我再见到你！少奇，少奇，看来连他也不来帮你了。 我的爱情，在知道他会离开的那一刻起，已经死了。春天，这个事情你不要管。回家。你真是个冷血的动物。以后我的事情你就不要管了。答应我，以后千万不要再干这么危险的事情。不会了，我以后都不会了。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